死了，快点的呀！我打电话了，报警了，报警了！里面一个大活人了！里面还有一个人！哎呀，吓死我了！我从下面回来，我以为是我家那方向着，就我家这方向，吓得我赶紧给我妈打电话呀！我得蹭蹭的往回来，我赶紧把车里挪离远点。我刚才已经报警了，哎呀我的妈呀！我报的警，吓死我了！吓得我连车那什么。车都没灭火，我现在赶紧把车往后挪一挪，离远点，太吓人了。这里面人都出来吧。哎呦，快点的，越着越厉害。怎么着的呀？人里面没有人吗？我已经报完警了。怎么着的呀，姐，你这都烧坏了。他都烧坏了，怎么着？你后面都坏了。都烧成这样了，怎么着的呀？妈呀，这油罐着了！油罐着了！哎呦我的天哪，吓死了！快点的呀！我打电话了，报警了，报警了！里面一个大活人了！里面还有一个人！出来出来！里面还有一个人呢！消防车来了，消防车来了！我搁开车回来，我搁下面就看雾就往烟，我瞅是咱们家方向，我就赶紧给我妈打电话。我现在听那个消防车动静了，来了！哎呀，我刚才真吓坏了，我从下面上，我真吓坏了，一瞅是咱们家方向，你知道吗？给我吓得都直嘚瑟了，刚才给我吓的。这台消防车没水了，然后火比刚才小点了，但是没有水了。山上那草还有一点点着，下面火也没全扑灭呢。大家都迅速的把这个一开始挪的都清出来一条路。那消防车来，你看看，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消防车像过来了，从这儿来进。现在绥芬河的消防车也过来，刚才我们把那个道清开了，它应该是从那块进去。这会儿来了个大消防车。现在呢，那个啥，绥芬河的消防车也来了，来了三台消防车。然后我现在呢，去那个啥，我想下去给他们去买两打矿泉水，给他们送过去。别的忙帮不上，然后他们一会儿估计就能救完了。车来的多了，就安心多了。我超级紧张，今天真的给我吓坏了。然后我去买两瓶矿两买两打矿泉水打上去。然后你们也不要笑话我，这是我对消防员的偏爱嘛，因为我哥我弟弟他们都是消防员，我就是对这个特有感触，一看他们救火啥的，我说不出来我那心情，但是我就觉得他们挺辛苦的。我先去买矿泉水去。行了，送上去，给他送上去，我就可以回来了。他们在那儿救吧。啊，这火一时半会儿我看着得救一会儿。我爸爸把这个给他送上去。行了，水给他们送过去了。上，走了。也一时半会儿也灭不了太阳。今天可我紧张坏了，今天幸好刮这个风啊，它是往北刮，不是往南刮。如果今天这个风是往南刮，我们家这一圈儿就全部都废掉了。然后今天风也不大，还有昨天晚上下了点小雨，地面不是很干，草什么的都不是很干，所以说还能强点儿。然后什么时候能救完也不知道，现在全都散了，就他们在那救。我们睢阳林业局来了两辆消防车，然后绥芬河又调过来三台消防车，现在是一共五台消防车在那救火呢。它是我家那个是一个那个木材加工厂，它是后面它挨着山是个木材加工厂，好像是说里面就是说烘干设备的油然后炸了，然后就着火了。就这么回事儿，然后，哎呀，先到这儿吧，我得平复平复我的心情。